走到了三岔路口，大家都要选择。但是对于乌克兰，对于泽连斯基来说，他是没有选择的余地的。要跟大家说的话题是，乌克兰局势已经走到了三岔路口。最近一段时间，乌克兰的局势在战场上似乎相对平和了，俄军前一段的攻势基本上过去了，而乌克兰方面在经历了前一段的不利战局之后，也没有能力发动反攻，于是战场上的局势出现了一个相对平静的时间段。所以这一段时间，乌克兰局势最引人关注的是两个东西，一个就是所谓的和平大会，另一个就是北约和欧盟对乌克兰援助升级的问题。和平大会不用我多说，俄罗斯不参加，中国也明确表态不参加。那么这个大会实际上就不再是一个和平大会了，而另一个动向，北约和欧盟对乌援助升级的问题，最初级的是允许乌克兰使用北约的远程武器打击俄罗斯本土，如果再升级一些，那就是给乌克兰 F-16和预警机。那么最高一个层面讨论的已经是要不要出兵的问题。正是因为这两个动向，我说乌克兰局势已经走上了三岔路口。先解释一下吧。第一条路就是来时走的路，这条路已经走到头了。用美国的标准来看，最清楚。最开始挑起俄乌冲突，这是美国挣钱的事儿。仗打到现在，该挣的钱也挣得差不多了。如果仗继续再打下去，美国人没有更多的钱可挣了。来时路走到尽头，那么接下去就要走新路了。新路有两条，一条就是停火和谈。所谓的和平大会代表的就是这一条路。尽管我们说这个大会不可能真的达成什么和谈，但是起码它传递的是这样的一个信息，所以这一条路往下走是一条和谈的路。当然，和谈想象所谓的乌克兰传起来这个和平大会所说的那样的条件是不可能的。于是这个时候又出现了另外一条路，提高美国、北约、欧盟援乌的力度，甚至直接下场。其实对美国来说，两条路它都可以选。走和谈这条路很简单，把乌克兰卖掉就可以了。特朗普不是说吗？他当总统之后马上。各位朋友大家好，要跟大家说的话题是克里米亚大桥又被炸了。这是有人觉得仗打得不过瘾了吗？我们看到从今天上午开始，从乌克兰和俄罗斯就不断传来克里米亚大桥被炸的消息，而且这个消息呢一直在不断的更新。先给大家回顾一下，把这些消息捋一下吧。最先看到的是乌克兰媒体发布的消息，核心的内容是克里米亚大桥16日晚至17日凌晨传出爆炸声。接下来是克里米亚官员发布的消息，号称大桥的第145根支柱出现了紧急情况，请大家不要前往大桥。再接下来的消息也是俄罗斯官员发布的消息，克里米亚大桥紧急事故导致2死1伤。俄媒称死者是一对夫妻，伤者是他们的女儿。到了今天中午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消息是克里米亚方面称大桥铁路交通已经恢复，铁轨没有受损。截止到我做这个视频之前看到的最新的消息是，克里米亚议会议长弗拉基米尔·康斯坦丁诺夫表示，克里米亚大桥发生紧急情况的原因是乌克兰当局的恐怖袭击。可能事儿一出，大家关注的先是大桥损失怎么样，接着就是谁干的。现在损失的情况基本上已经清楚了，谁干的还没有人公开站出来承担责任。但是我却说，这是有人感觉仗打得不过瘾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和周六的一个事情有关。周六那一天，有幸听到了国防大学4大坎之一的李刚林教授关于俄乌冲突的一些观点和分析。说起来，李教授不光有4大坎的头衔，
在俄乌冲突这个问题上，人家确确实实的是正儿八经的专家。当年在国防大学的外军教研室任教，教研的方向就是苏军方向。冈林教授本身英语、俄语都达到了自由交流的水平，尤其难得的是，他本人在前苏联曾经待过几年，而且对苏联的各个加盟共和国基本上都漫游过，不光到过、走过，而且在那边留下了很多的朋友。所以无论是对俄军、乌军的理解，还是想必大家都看到了这样一条新闻。昨天4月19日，中国人民解放军信息支援部队成立大会在北京八一大楼隆重举行。党、国家和军队最高领导人向信息支援部队授予军旗并致训词。从标题一看就能感受到，这绝对是一个大事儿。新成立一支部队，而且这个部队的规格要高到在八一大楼举行成立大会，由党、国家、军队最高领导人授旗训词。那么这样的一支部队究竟是一支什么样的部队？它在解放军的构成当中处于什么样的位置？这支部队从哪里来的？它的成立意味着什么？所有的这些问题从哪里找答案呢？从2个地方找答案，一个是新华社发的新闻稿，另一个是当天晚上国防部举办的专题记者会。首先看这支部队、这支力量，它在解放军的力量构成当中处于什么样的位置？在官方新闻稿当中可以看到这样一句话：信息支援部队是全新打造的战略性兵种。这一句话就把这支力量的定位给讲清楚了，它是一个兵种。那么这样的一个兵种和其他兵种是不是一样的呢？不一样，差别很大。大在哪里呢？首先，它是一个战略性兵种。其次，一般的兵种，比如说像海军航空兵、海军陆战队，他们都是在军种的领导指挥下的，属于军种下属的兵种。但是我们看到信息支援部队，它不是这样的兵种。在官方新闻稿当中，我们看到有这样一句，就是根据中央军委决定，新组建的信息支援部队由中央军委直接领导指挥，由最高统帅部直接领导指挥。这种兵种不再是军种下属的兵种，有一个专门的术语叫做独立兵种。现在看信息支援部队就属于这种独立兵种，这在解放军的历史上实际上也有先例。像现在的火箭军成立之前，当年叫做第2炮兵，这个第2炮兵当年就属于独立兵种。那么这样的一个独立兵种从哪里来的呢？官方新闻稿里有这样一句话：同时撤销战略支援部队最新的产品带有人工智能性质，可以自己在摄像头获得的图像当中搜寻目标、选定目标，都在弹内完成。大家好，再跟大家说说柳叶刀吧。前2天实际上已经说过一次，但是这2天实在是太火了，大家对它的评价两极分化，搞得我也忍不住想再说一说它。为什么这个东西这2天大火起来呢？我看了一下，主要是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战场上有战绩，这个战绩不是你拿出个数字说我击毁了多少辆坦克、多少门大炮，而是呢实实在在的视频，击毁了各种的火炮和装甲车，而且数量不少。第2个原因就是前2天我说的，俄罗斯总统普京讲要增产2种无人机，其中一个就是我们所说的柳叶刀巡飞弹。第3个原因呢，是柳叶刀的总师给他设计的产品做了一个广告，说我这个东西很厉害呀，能够自动识别目标，不再需要发射者的控制了，所有的识别和决策系统都在弹上。这样一来，你想干扰也没法干扰了，完全是一个自主的巡飞弹。它可以区分出坦克、火炮、防空系统的雷达，而且它会挑着价值高的目标打。这一讲就把柳叶刀搞火了。首先说，柳叶刀这个东西从技术上真的很先进吗？其实对于柳叶刀这个级别的巡飞弹来说，它并不算很先进。
设计总师讲的那种先进的产品是改进的产品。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至少有3个型号，分别是产品51、52和53。早期的柳叶刀甚至可以说有点简陋，它的弹翼是没法折叠的，发射的最初的那一下子还要给它点推力才能飞上去。直到后来的改进，才像总师说的那样，采用了包装箱、发射筒一体的设计，不光可以在轻型车辆上发射，单兵也可以发射。至于说人工智能进行目标筛选，可以肯定是后期的产品。是否大量投产，是否进入前线，我还持怀疑态度。柳叶刀的设计方是当年生产设计阿卡47的那个企业，所以它在设计理念上也沿袭了阿卡47的特点。所以我们留心看一下这个巡飞弹，很多人都忽略了它的动力系统。不过说起来，俄乌冲突之后，这种事件一而再再而三，已经不是1次2次了。俄罗斯除了报复之外，恐怕也该想一想相应的有效措施。大家好，又看到乌克兰成功袭击俄罗斯本土纵深重要军事目标的消息了。当地时间8月9日，俄罗斯索尔奇空军基地发生爆炸，附近居民拍摄到有浓烟从该基地处升起。社交媒体上随即传闻，该基地遭到了乌克兰无人机的攻击。驻该基地内的俄空天军图 22M3 轰炸机受损。俄国防部19日下午发表的声明证实了此事。声明称，莫斯科时间19日上午10时许，乌克兰当局利用直升机型无人机对诺夫哥罗德地区的一处军用机场实施了恐怖袭击。该无人机被机场附近的观察哨发现，并使用轻武器进行了拦截。机场内由于遭到袭击，停机坪区域发生火灾，随后被消防队扑灭。声明最后承认有一架飞机受损，但没有人员伤亡。俄罗斯官方已经承认这件事儿了，所以看来这次成功袭击应该是真的了。看到网上对这次袭击有各种各样的评论，我看了一下，最多的评论大概有3个。一个是说俄军拉垮的，第二个是骂北约，说是北约遥控控制乌克兰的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纵深。还有一部分人是给俄罗斯出主意，告诉俄罗斯你多搞点预警机吧，从上往下看可以有效的发现这类的目标。其实我想呢，对这个事儿发表评论之前，还是先做一下分析判断，看看究竟是什么武器，使用什么样的方式攻击了俄罗斯的空军基地，炸毁了这架轰炸机的。首先可以确定的是使用无人机，而且俄方在声明当中认定了这是一款直升机式的无人机，这一点就可以基本上把北约远程遥控排除掉了，同时让俄罗斯增加预警机来解决这类袭击问题的建议看来也并不好用。以此我的分析判断是，这次袭击更大概率是由乌克兰特工来完成的。俄方声明直升机。各位朋友大家好，来跟大家说说俄罗斯打掉了乌克兰的最后一艘战舰，事儿不大，但传递的信息挺重要。昨天晚上，也就是5月31号的晚上，我看到一个新闻，是来自俄罗斯方面的，讲的是俄军使用精确制导武器在敖德萨港打掉了乌克兰海军的最后一艘战舰。战舰的名字是个人名，尤里·奥列菲连科号。可能有人一看到这个新闻就会有一个疑问，凭什么说是乌克兰的最后一艘战舰呢？我想呢，这个说法还是有依据的，因为在海军，舰与艇是有区分的，按吨位来区分，在某一个吨位以上的是舰，在某一个吨位以下的就是艇了。俄罗斯讲打掉了乌克兰海军的最后一支战舰，我想它指的是舰。乌克兰海军还有没有了呢？应该还有，剩下的都是艇了。而且
基本上都是些无人艇、自杀艇、巡逻艇之类的。也就是说，从此之后，乌克兰海军的存在基本上和蒙古海军是在一个维度了。听起来这个事儿不算小，但我说这不是什么大事儿。为什么呢？看看打掉的这艘战舰就知道了。我查了一下，它是一艘波兰建造的北方级登陆舰，1000把来吨。而且熟悉当年苏联海军的朋友都知道，北方级战舰很老了，而且即使在当年的苏联海军当中，北方级战舰基本上是一个打杂的角色，说它是战舰都有点抬举它了。如果把它划入辅助舰艇类，我觉得更合适一些。当然，这艘战舰沾光沾了哪里呢？它是乌克兰海军现在剩下的最后一艘战舰，即使是最后一艘，打掉和没打掉差别也不大。看一看乌克兰海军那些能够称得上舰的水面舰艇，开战以来有什么作为吗？基本上没有，反倒是那些无人艇、自杀艇时不常的还闹点动静。所以虽说是最后一艘，但打掉了也就打掉了，没什么值得拿出来炫耀的。再往下讲，这个事儿保不保真呢？之所以放到今天才讲，我就是要看它到底保不保真。现在看基本上是保真的了。为什么呢？虽说乌方没有正式承认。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说的话题是华为新手机让美国紧张，仅仅是因为一块麒麟芯片吗？华为推出新手机 Mate 60 Pro 这个事儿现在已经吵得沸沸扬扬了。可以肯定的是，美国对这一款手机感觉很有压力，很紧张。全世界都在看着美国，都在问美国接下来你会怎么办。美国呢，现在支支吾吾说我们先把情况搞清楚了，然后再出台我们的措施。为什么美国会对这个新手机这么紧张呢？90%的人都认为是因为新手机当中搭载了一块麒麟9000S 芯片。之前美国说要把中国14纳米以下的芯片卡死，而现在通过测试和拆机，大家基本确定这块麒麟9000S 芯片实际上应该是相当于一块7纳米的芯片。所以美国发现它没有堵住中国，感觉紧张。但是在我看来，事情远远不这么简单。华为新手机让美国感到紧张的还有更大的东西。为什么这么讲呢？看看前些日子美国的商务部长雷蒙多接受 CNN 采访讲的那段话就清楚了。这段话我在昨天的视频当中提到过，大家可能会说，你怎么会对雷蒙多这么感兴趣呢？他说的话难道就有多高的含金量吗？确实是，雷蒙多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人物，我没有必要对他感兴趣。但是他是美国的商务部长，我讲过，美国的对华策略已经从制裁为主转向管制为主。制裁和管制两字之差，实际上内核上很微妙。制裁这一块主要操刀的应该是美国的国会，要制裁就需要立法，就需要美国总统的批准，这是一套手续。但是管控不是，管控主要的操刀者是美国的商务部。那么作为美国商务部的部长，雷蒙多此时他讲